10万块的劳力士，进水了我不修。哎，我就是玩儿，这下玩大了吧？今天我们来修一只被海水泡过的劳力士。热度的夜光涂料都被海水泡坏了。这里有个隐藏的小机关，芝麻开门。相比于日立机构来说，这一层的生锈痕迹就比较明显了。小涡轮锈得跟海胆似的。好啦，开启今天的大工程。自动舵有种被大海烧过的感觉，把头拧不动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用蛮力。机芯锈得一塌糊涂，摆轮油丝居然完好无损。哪位同学能解释下这是为什么？我的面前有2堆零件，一堆是要洗白白的，另一堆也是要洗白白的。来，上组团卸妆膏。除锈是一项非常考验耐心的工作，一般人坚持不了2分钟。好，拿我的神仙水，再给秀儿洗白白。表主说，之前带着他去海边游泳，回来后发现表盘有水，于是就按照网上说的，把手表放在了大米里面。几个月后才想到把它拿出来，结果水是干了，手表也彻底不走了。搞定！丑小鸭变回了大白鹅，又可以愉快的游泳啦。